多谢俊平来看这个一连串规贯的政治新闻。将为7月7日，刚来民众党的主席郭文哲参加党部办的新春团拜活动，要拼人气。不过郭文哲真无聊，也就是吴正仪啦，伊讲，迄若讲郭文哲即马已经毋是媒体红人啊，媒体无咧甲报道啊，因为说到声量霸主变什么人，变立法院长韩国瑜，因为这个韩国瑜当选院长迄一天声量是郭文哲的8倍。针对这点呢，郭文哲讲这不利为然，表示讲声量毋是重点，讲若是真正要追求声量话，直接做网红就好啊。真侪媒体会知影全部守伫咧电视门口等韩国瑜来，到11点就算本人无出现，毋过一举一动都能真做话题，因为议会2月7日做立法院长了后，网络的声量是称真悬，佮赢过民众党主席郭文哲。7月这天，郭文哲徛踮伫咧中，领军八会不分区立会，同齐举办新春团拜。重点不是声量来的哈，还是一样的哦，每天。如果他纯粹只有声量，那就当网红就可以了。所以还是要每天要做该做的事的。郭文哲无啥要紧声量，毋过真无聊。吴正仪公布政治颠覆的网络大数据，郭文哲选后一个月声量达到7%。啊，那2月7日当选立法院韩国瑜，迄天声量嘛是郭文哲的8倍。另外，台中市长罗秀燕含伫要就任的总统蔡英文，最近声量嘛倍增悬。你有说你之前在留学的时候都会吃这个？我说的是这个，至今也还是吗？有时候会放在我的菜旁边。对目红西北场讲到事务大臣政下支持这一批，蔡总统正喺伫咧落任进前声量也真悬，反正是真捌网络操盘。啊，伫咧少年族群嘛只有实力的郭文哲，就靠资深媒体前毋用明点出，即摆伊就是用传统的主席选后尹先生爱出头。我每天做事的时间都不够了。还有什么叫不甘寂寞？我觉得奇怪，你们来这么多卡妹来问我说你不甘寂寞，讲家己的人气也个改旺，2024选后，民众党要如何替支持度保分，嘛成做郭主席新年的首要难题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颖彤。想要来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